32岁的胖妞，因为几年前的一场手术，让她身形迅速走了样。但工作时容易焦虑的她，一直改不掉用吃来抗压的习惯。每逢交企划案或跟客户开会前，她就会紧张地不停找东西吃。然而，每每在出门前，她才惊觉，才刚买不久的特大号衣服又快穿不下了。虽然下过好几次决心要减肥，但是工作的压力却始终让他长期睡不好而疲惫。暴食成了解压和提神的方式，他就一直在美食和体重之间挣扎。这天早上他起晚了，为了怕开会迟到，他下车后决定走捷径到公司。平时走路就蛮吃力的胖妞，忍着膝盖的阵阵痛楚，想要快步走过这一段阶梯。没想到终于走到的时候，她却开始觉得右脚、右脸、整个右半边都麻痹了，头痛到几乎看不到东西。她想拨手机求救，却发现自己一句话也说不出来。原来肥胖不止夺走了胖妞美好的身体曲线，更侵蚀了她的膝关节，加上紧张的工作，让她早就有了高血压而不自知。胖妞原该美好的人生，就因为肥胖画上了休止符。而过重的可怕还不止如此，虽然有人说小时候胖不是胖，但25岁的阿迪亚从小就是属于那种喝水就会胖的体质。16岁时的体重就高达160公斤，而肥胖的外形让他一直被心仪的女孩子拒于门外。也因为肥胖的赘肉，阿迪亚的大腿内侧长期因为走路摩擦而形成了大片的湿疹。每到夏天，阿迪亚就浑身不对劲儿，这边痒，那边也痒。湿疹痊愈后，皮肤上还会留下暗色的疤痕，这让他颇为烦恼。但乐观的他并没有因此激起减肥的念头，直到他陷入致命的危机。一直以来，阿迪亚都有严重的打鼾问题，常常吵得家人无法睡觉。最近哥哥发现阿迪亚的鼾声变得很奇怪，有时会停止几十秒，过一阵子才会再传来如雷的鼾声。有一天半夜，阿迪亚的鼾声突然无预警的静音了，听了好几年的声音突然不见，哥哥吓了一跳，跑到阿迪亚的房间一看，他的脸竟然变成紫色，身体蜷曲颤抖，无法呼吸。你吓我！哎，肥胖让阿迪亚出现睡眠呼吸终止的症状，看似无害的打鼾竟然并发心肌梗塞，阿迪亚就这样走了。根据国民营养健康状况调查，在台湾，每两个男人就有一个过胖，每三个女人就有一个过胖。减肥一直是一个热门的话题，但你知道吗？肥胖不止衣服不容易买到，也是许多疾病并发的原因。台湾10大死因里，竟有6项都跟肥胖有关。